昨天听到林先生的名字就觉得很耳熟，就说是盛远的，后来才想起来，原来林先生是我们公司董事长的外孙。你在盛远？我是营销部盛总的助理。邢杰。嗯。原来是邢杰的助理。哇，西瓜，你男朋友家这么厉害！可惜以前在总公司没有见过林先生，我刚到公司没多久，就听说林先生分配到下面的分公司去了，原来是去了苏州，还跟西光你一个公司呢。对了，西光，你怎么突然跑到苏州去了？苏州虽然发展很好，但是机遇毕竟不如上海啊。苏州很好啊，那边的公司是我家和盛远合资的，工作起来会自在一点。上海机遇是好，不过你说的那些机遇，我大概用不上。哦，对了，我家和盛家关系蛮熟的，蓉蓉你在盛远工作，如果有任何问题可以来找我，千万不要客气，大学时候的情谊最难得了，我有帮忙的地方一定会帮的。吃饭，他们马上要来敬酒了。向群今天打扮的还挺帅啊。还拽了？你笑什么？我笑，有人借着纸老虎的皮，到处耀武扬威。我旁边真正的小老虎，却只敢伸出小猫爪子，还小心翼翼的怕带风力伤到人。这家酒店还挺好吃的，性价比很高哦，还有龙虾。受客观因素影响，采购部的许多供应商需要重新筛选建联。林总前一阵子给了我们一份12年公司重点采购原材料的外部询价清单，帮助我们更快地理清了供应商名单。再根据我之前对各大厂商合作下来的印象，我们采购部初步拟定了供应商考核列表。首先是光伏玻璃这一块，我们最推荐的是这2家厂家，奇彩玻璃和明岩玻璃。价格角度而言呢，奇彩比明岩高出5%左右。不过奇彩的品控和产能更稳定，而且这几天我也联系了一下，他们在技术方面又有突破，非常热情地欢迎我们去实地考察。奇彩玻璃是我们的老朋友了，他们的管理层的确非常注重研发创新与品质监测，你们可以考虑飞一趟去看看。正有此意，我是打算去一趟。我和奇彩的吴总之前有过一面之缘，这次我也飞一趟吧，争取一次把事情谈妥。王琦，你和我一起去。不知道是几号去啊？年前园区有很多会议和活动，之前张总让我参加，我怕时间上有冲突。哎，管理部门这次给我们的这份询价清单做得相当详尽，不知道是谁做的？其实可以考虑带他一起，我这边也带上我们王新总。这份询价资料是我最近让小聂整理的。不过王琦提醒我了，临近年底也要看看部门最近的工作安排，也可以就我们3个去，你们先和对方沟通一下时间。好。那今天的会议就先到这里。好。小聂，等一下。小聂，你刚刚的目光很不信任。因为你前科有点多。的确，不过这次不是，因为我还在左右为难。为难什么？方式方法，我觉得追求这件事应该光明正大的。可是如果在公司这么做，又难免产生一些流言蜚语，对你不公平。
你考虑的有点多。事情如此，当然要考虑周全。不过也有办法，小聂，你不要微服私访了，怎么样？这样风言风语，多半就冲着我来了，我就可以大显身手了。林总，这份文件张总那边说先让你看看。出差的事情，你先自己考虑一下。我实在是忍不住了，希光，你要跟林总出差，就2个人，天哪，我就知道是有情况。叶希光，你要是再不承认林总在追你，我就要跟你绝交了。嗨，你知道吗？其实我以前是一个很勇敢的人。喜欢一个人，就会勇敢的去追，而不是像现在这样，连被人追求都这么扭扭捏捏。林雨森说的没错，他追我，并不是我的负担。就算现在我还没完全放下，也没有必要这么躲躲闪闪。我曾经那么勇敢的追求过一个人。为什么不能同样勇敢的被一个人追求？那跟我的问题有什么关系？有呀，关系就是你猜对了，他是在追我，真的。很认真。很认真的那种。怎么不回消息？不礼貌。难道睡了？喂，刚刚在洗澡。请问聂小姐，加油是什么意思？什么加油？你刚刚给我发的短信。啊，发错了吧？发错了？我还以为存心想让我失眠。怎么会呢？那真令人失望。那如果没发错呢？你想告诉我什么？是想告诉我，虽然革命尚未成功，我仍需努力，但是政策已经向我开放？你的理解力
有点高端。那方向正确吗？有2件事要跟你说一下。你说。一件事，我想去出差，我想去溜达，不是，去见识一下。好。还有一件事，我喜欢你正大光明的大显身手。也许一开始会有流言蜚语，但那是流言蜚语的错，不是你的问题。请不要束手束脚。当然，如果半个月之后流言蜚语还是针对我，那你也扭错了。说明我没有做好。对，所以你要加油。如果到时候我的每个朋友都跟我说，希光，林总对你不是认真的，你要小心，那我就飞快的跑路。这样，那你把你的好朋友名单给我一个。那没有，我怎么可以帮你作弊？好了，我说完了，我要睡了。林总晚安。怎么啦，林总？还有事？有。小聂，订票。我居然色令智昏，做出了如此轻率的决定。七彩玻璃竟然在广州，要搭飞机。小聂，到你了。来了。我有点恐飞。去年呢，我们厂升级了光伏玻璃生产线，并且优化了生产技术，而且呢，新增了新的纳米涂层设备，用于制造和生产我们厂自行研发的自洁玻璃。这边右边呢，都是我们现在的一个生产厂房。刚刚听钱总说，双远扩建的生产线。是的，27厂区预计年后完工，上半年投产。这个时候逆风操作，我得叫你一声兄弟，英雄所见略同啊！哪里比不上吴总埋头苦练内功，在下一轮浪潮里，奇才必定独占鳌头了。嘿，
我係小打小鬧，不值一提啦。這次林總能夠親自來，我很驚喜啊！先一看，哇，邊度來個靚仔，總有幾分民俗。想起來了，之前啊，在上海跟朋友喝茶的時候就有見過面呢。3年前了，那個時候萬萬沒想到和吳總還有這樣的緣分。誰說不是啊？我記得你之前係醫生嚟㗎嘛，怎麼突然搞光伏啊？腎源對雙源可不上心啊，下面的人更是……怎麼，有人得罪過吳總？就是你們之前那個採購部部長啊，撥款就算了，而且借口說我們品控不行，這不是敗壞我們名聲嗎？莫總，對，就是姓莫，對嗎？他在你們公司口碑也不怎麼樣。之前有條件比較好的宿舍被莫總的經濟插隊搶走了，林總知道後費了好大的勁才幫我們要回來。之後莫總就一直……哎，難不成他還敢給你臉色看？不提了。大家族就是那個人，盤根錯節。哎，他現在不負責採購這塊嗎？去年底聲源總部內審，他被查出來在總部任上有經濟問題，後來連帶查到他在雙遠任上也不乾淨，所以只是沒想到他還得罪過吳總，我一定要把這事反映給外公。哎呀，咁大個好消息，你怎麼不一見面就告訴我啦？不用反映給盛老爺子啦，小意思。我不是小氣的，我只問一句，他進去沒有？差不多。阿盛啊，你一來就給我出了口陳年惡氣。我這個人啊，最相信風水玄學，我倆的八字相合，回頭啊，大家都高樓高樓啊。求之不得，我才入行，正要向武哥多多學習。肯定的啦，咱們真正是上下游一家，一榮俱榮，一損俱損。其實我對姓莫的不滿，也不完全是因為私人恩怨，最主要是他跟我們這邊斷了，轉頭就採購高價日本產品。事實上這幾年國內光伏玻璃品質完全追上來了，與其崇洋媚外，實在是沒必要啊。的確，光伏產業上下游完全國產化只是時間問題。沒錯。哎，說了這麼半天都沒有聯繫方式，來，都加個微信啊。走，我們接着看。哎，妒忌報警了，今天在我們廠的貴賓廳用晚飯集合，就在前面啦。林總，別嫌棄啊，我們自己家的滷味和叉燒做得比外面大飯店還要正宗哎。那我們先體驗一下奇彩貴賓廳的品控如何了。哦，對了，西北那邊有好幾個電站項目，馬上就要招標了。阿盛啊，你有咩打算啊？以前接觸的都是他們公司高層，還是第一次見吳總本人。原以為只是借着愛樂集團庇佑的二代，沒想到對業務這麼了解。粵商是這樣，低調務實。哎，那今天談的條件，價格上再壓一壓。行，那我唱白臉，林總你唱紅臉。那個，你們都下載那個微信了嗎？下了，不過用的頻率不是很高，主要用來跟女朋友聊天。我前陣子才下，用的不多。不過這個軟件以後大概率會是主流。肯定的呀，免費的多香。那到酒店有 WiFi 了，我也下一個。上個月英姐讓我下，我沒有下載。林總你也不提醒我一下，害得我嚴重落伍。我的錯，失職了。大家把身份證給我吧，我去辦入住。好。
谢谢。林总，要不还是我来吧，小聂毕竟是……没事。我在网上订房的时候找了优惠套餐，可以免费享用行政酒廊，而且每个房间还赠送一个 SPA， 晚上11点结束。大家现在去还来得及。小聂做事啊，真是周到体贴。订酒店之前还特意问我酒店偏好，我说什么偏好都没有，我们住一间吧，你看着办。都是同事教的。走吧，在这边。你好 ，SPA 有空位吗？好，我半小时之后过去。有2个空位吗？好的，谢谢。是下的太多。小聂，你要不要问问林总那边？他们男人多半不做 SPA， 正好咱俩一起去。好呀。也是。出差还要陪你加班啊？陈总让我问问你们的 SPA 券用不用，不用的话就他和我去。稍等，王鑫，那个 SPA 你去一下，别浪费了。男的还做这个？当然可以。王鑫特别想去。林总说王鑫总特别想去。那好吧。做不了 SPA， 那就出去逛逛吧。不过我吃撑了，就去买点东西，请你在酒店门口等我。几点？现在。那个，我出去买个东西。哦，好。你居然还换装？你不是让我加油吗？那多带一些衣服不是很正常，这叫发挥自身优势。我懂了，一表人才。我讲，你要去买什么？我要去买个新手机，旧的内存不够。走。走。这个是我们的最新款，颜色有这2种。你朋友用的就是我们这个型号。好用吗？可以，反应速度很快。你可以拿个粉色的，跟你朋友的这个颜色很配。什么颜色无所谓的，反正我要换各种各样的手机壳，所以那就粉色的吧。好。麻烦帮我拿内存最大。好的。正好还剩下1台现货，价格一共是2498。请问哪位？哦，我。好。那需要拆开吗？我们可以帮你装机。好呀，那麻烦帮我装一些常用的软件，还有微信。哎，小姐，你之前用的也是我们的牌子，整个旧手机的短信通讯录和照片都是可以导到新的手机上的。哦，好，谢谢。等一下，我只需要复制通讯录就好，其他的就留在旧手机里吧。好。总算把微信注册好了，来加个好友。你动作也太
太快了吧！一直盯着。你下载了新软件，我当然要第一个申请。你同意吗？我同意啊。申请通过，我的好友。跟他一样。早上好。我跟你说啊，陈姐人特别好。陈姐。一晚上就被别的部门收买了？不是啦，我昨天不是给她带了双皮奶吗？然后一不小心就说漏嘴了，是跟你一起出去的。然后她就特别好心提醒我，让我注意公司营利。这也是我之前所担心的。不过陈总既然发现了，待会儿我就不用找借口。什么借口？这酒店的早餐很丰富啊，还有现做的肠粉。你有广东特色哦。是挺不错的。待会儿你们吃完就飞回去了吧？我们？林总，你要改行程？我和希光打算退掉飞机票。改行程改签就好了呀，退掉了怎么回去啊？昨天晚上王鑫跟我提到，希光有点恐飞，我也是才知道。正好周末，我考虑了一下，打算和他一起坐火车回去。你们俩确定要坐火车回去吗？我刚查了一下，10个小时左右呢。也许途中下车玩一天。这个计划不错。行吧，那回头咱们公司见。小念，再见。陈姐再见，王鑫总再见，一路平安啊！我们还要去别的地方吗？我怎么不知道？只是其中一个可行性方案，当然以你的意愿为主。我的意愿不用改坐火车。我妈说今年要去外面过年，所以我们可以坐飞机回去。我刚好锻炼一下。你确定我们坐飞机回去？我确定。你快问我为什么刚刚陈姐他们在的时候我不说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不想今天回去，所以林总，你愿意和我一起进行一个2天1夜的广州深度游吗？包吃包拎包的那种。愿意至极。那你知道哪里好吃吗？我现在查。我也不知道哪里好玩。我来规划路线。那你拍照技术怎么样？我态度好。那就这样，成交。接下来下去买一个重要工具。手机壳为什么是重要工具？懂了。懂了。仿佛这个世界上，我和你好，这个还有这个都要。好的。
手机不可以，手机壳总可以。谢谢。连我手机上的这个，一共5个，多少钱？借你跟靓仔200块啦。你也靓仔，便宜点，100。100块就100块啦。靓仔，你真係思講價啦。謝謝啊，謝謝。你以后每天上班都用这个手机壳吗？那不会，广州限定。那就好。接下来你想去哪儿？大佛寺、广州塔、长隆，还是按照美食地图一家家吃过来？我想再去一趟七彩玻璃。是他们俩吗？你好，你好。不好意思啊，我们吴总和夫人带着小孩去长隆动物园看大熊猫去了，吩咐我们招待2位贵宾。这是我们魏公。你好。你好，打扰了，周末还让你们加班。啊，没事没事。吴总说2位是想了解一下我们这个光伏玻璃花园。对，昨天路过的时候就觉得很漂亮，当时就想来看看。还有一些问题想咨询一下，不知道方不方便？没什么不方便的，您尽管问。哎，那里面请。好。你们打理的真漂亮，这个花园是什么时候建造的？大概有多少平方啊2年前吧，大概300平方。我看侧面也有光伏板，那这能算是光伏建筑一体设计吗？严格来说是不算的，我们顶棚啊还是常规的搭建方式，侧面的光伏板只是简单的附加罗列，和 BIPV 还是有差距。那光伏板总面积是多少呢？200平方多一点。那发电功率是3万左右，每小时发电30度。啊，对，日照好的时候差不多。那光照条件不足的时候，你们怎么处理呀？我们配备了地缘热泵，就是可以做个储能循环，把多余的电存起来用。地缘热泵储能循环系统，这个您能详细说一下吗？当然可以。等一下，我记一下。其实我还想问一下成本方面。魏公。啊，我们这个系统很复杂的，成本的问题我还要问问财务那边，要不你留个联系方式，回头我把资料啊直接发给你。行啊，你有微信吗？我们加微信。啊。花园很漂亮，我可以拍几张照片吗？啊，当然可以了。我有微信，我扫你。太好了。好，回头我把资料整理好发给你啊。谢谢，我通过了。啊，他好像是你老板吧？你让你老板拿包，真的好吗？我们公司吧是项目责任制，这个项目呢我负责，所以林总带他下手没有关系。我们林总人特别谦虚。啊，你们公司氛围真好，怪不得你们老板用这么特别的手机壳啊。辛苦你们了，那我们就先走了。哎，谢谢了。没事，不用客气。好。魏公，你们搞技术的真的是一根筋啊，这都看不出来。看出什么？就拎包啊。哦，后来我想想也正常，吴总有一次也帮我拎过包，我没必要大惊小怪的。就这样，下班了。哎，
储能问题，其实我们的技术员也可以问。当然可以，但是这里面呢，也有一点小小区别。什么区别？前些天我跟技术部门在讨论小花园的设计嘛，他们问了我很多问题，我就觉得我像一个什么都不懂的笨蛋甲方，所以就想偷偷的学习一下。那问外人就不会在公司内部暴露我的无知了呀。回去呢，我还打算买一些光伏方面的书，到宿舍里读。有道理，书不用买了，我给你。你有？当然，因为我之前也是个什么都不懂的副总，全靠背后偷偷学习，公司里才勉强撑得住场面。我们跨专业真的是太难了。可是你也不能因为自己淋过雨就把我拉过来一起淋雨啊！你怎么能这么理解我？这叫共同进步。我谢谢你啊。不客气。好了，现在工作部分已经完成，接下来我们做什么？上午的老问题：大佛寺、广州塔、长隆，还是按照美食地图一家家吃过来？我选 D。开吃。几分？7分。180。心跳却越来越明显。你说你喜欢夏天，我只记得你那确实不错。你好，一共50。偷偷想你一整天，让我再靠近你一点点。每次说晚安之前，练习你的名字好多遍。你好，买单。这次我来吧。170。170。你好像有点嫌弃我的手机壳，这可是我小时候的偶像。我哪有？不过你的偶像是猴子。孙悟空，只是画的圆了一些，眼睛也大了些。但是你看这里啊，耳朵上面夹了一根金箍棒，表明了身份。我看到了，我还以为是峨眉山的猴子抢了游客的香烟。对不起啊，大圣哥，我有眼不识孙悟空。不对，是这个手机壳画的有问题。为什么要把大圣画成这么圆润的 Q 版，还毛茸茸？你买的手机壳每个动物都没脖子。哎，我们不讨论这个。你的偶像居然是孙悟空啊！神界的。还分3届？那当然，小时候偶像有点多，不分区排名很难办。那时候在白墙上给偶像们按智力、武力排名。你小时候居然这么活泼捣蛋，那你爸妈肯定很头疼吧？还好。你呢？我可是乖孩子，只是偶尔调皮捣蛋了一点。偶尔这一部分详细说说。在泥里打过滚，用树枝打败过大鹅。等一下，我们是不是漏掉了一家深井烧鹅店？好像是。哎呀，时间还早，我们现在去。10点了还早啊？这里是广州，又不是江苏。走吧，我们去排队。明天怎么安排？安排睡觉，我要睡到中午12点。那中午在附近找个吃的就回去。好。
那晚安。晚安。Out of time when you were near, singing in silence, and the world stops spinning out of line so uncontrollably. When you were near me, 如果你要12点起来，也许早上我可以去安排一些小惊喜。什么小惊喜？很小，不一定有效。明天见。什么有效不有效？怪神秘的。明天见。这就是你说的大惊喜，小惊喜。全都是美食。早上起得早，就去把攻略上没来得及吃的东西都打包了一份，当然是能带上飞机的。路上吃点东西，也许可以缓解你的恐飞。原来你昨天说的不一定有效，是说这个，让我一路吃到上海吗？飞机要飞3个多小时，一直吃可能会撑坏。那是怎么办？飞机颠簸一下就给你发一份，内容未知。盲盒。今天飞机怎么这么平稳？那不是好事。也可以小的。没事，过去了。我还是不乱说。啊，又可以抽美式了，快给我抽一个。这个。鸡仔饼。好吃吗？那不好吃什么？眼光真不错。今天飞机好稳，还剩下这么多美食，你打算做什么？当然是送给你。你不是有很多好朋友，从广州回来总要给别人伴手礼。不过作为出资方，我是不是有权知道你送给谁？你就是想要我的好朋友名单，对吧？对，
策反名单。周末我没让司机来接，我们直接打车回去吧。苏州没有机场，好麻烦哦。哎，这样的话，我想去趟平安寺，来得及吗？平安寺？去那里干什么？我昨天逛大佛寺的时候突然想到的，一桩大事。谢谢。我陪你进去。不用，我自己进去就行。你不要打扰我。西瓜，你好像有点做贼心虚。怎么可能？我长这么好看，怎么可能做贼？你就在这看行李吧，我进去了。好。虚渊大神，对不起，上次我乱许愿了，但是我发现你有点太准了，我可以取消吗？或者我重新许个愿望？希望我们林雨森林总平平安安、健健康康的存在着，不要消失。还有，希望所有我爱的人都平安健康。许了什么愿望？愿望是不能说的，你不知道吗？反正就是那种最普通、最奢侈的群体化愿望。群体化愿望？对。那冒昧的问一下，我被包含在这个愿望里吗？你嘛，你单列一条。待遇这么特殊？是的。哎，好吧，就是希望下星期年会的时候，老板给我一个好的奖品，放假7天什么的。就这个？当然啦，做人不能太贪心的。啊，好啦，我这都许完愿望了，我们回苏州吧。小林，打车。老板，有2份资料，你看一下。这么快就做出来2种截然不同的方案？只是比较粗略的版本而已。主要是想请老板确认一下方向问题，不过各部门的确速度很快，很配合。这个呢，还要谢谢你。怎么说？从广州带回来的美食盲盒呀，我回苏州当晚就叫了认识的也住在公司的女同事们一起来吃了。后面有事情呢，他们就很积极，大家能力都很强，我从他们身上学习到了不少。然后技术部门的花总听说有做 BIPV 的可能性，也可积极了，差点就住在工程部跟他们研究方案了。这2种方案，你更倾向于哪个？
美观节能上肯定是优选 BIPV 的，这是一种新型建筑嘛，我觉得挺有趣的，而且也和工程部验证过了，具备落地可行性。公司之前的确研究过 BIPV， 毕竟双远依托盛远和远程这样的房产建筑企业，有得天独厚的优势。不过这2年因为海外的一系列制裁耽搁了下来。你对 BIPV 的未来怎么看？我觉得未来在公用建筑和商用建筑上一定会广泛应用的，毕竟国家现在提倡节能减排，这一定是大势所趋啊。那你还犹豫什么？犹豫预算呀。虽然 BIPV 在技术上有很大的难度，但是花总已经摩拳擦掌说早就有想法可以解决了。但是我一看到预算，我还是很纠结，毕竟眼下属于行业低谷。在这个时候做这样一个小花园，吃掉一些现金流，是不是有必要呢？你考虑得很周到，但一线员工的工作环境的确急需改善。况且这个花园如果集成了先进的技术，也可以作为公司重要的项目展示点，让我们的甲方在考察时有更直观的感受，这对公司拿订单也有帮助。对哦，还有示范性作用。总之，你放手去做。小聂同事想做个小花园，我还不至于说提不出钱来。老板，这是你最帅的时候了。那你以前眼神有点不好。林总，工程部丁总和财务部吴总过来开会了。那你先去开会，等你忙完我们再说。你也起来听听吧，都是工程建造，或许听一下对你有帮助。好。厂房的2期工程是停工后的复工在建，中间隔了一段时间，项目上难免有一些人员变动和对接不到位的地方。不过这些都是小问题，经过我们工程部的协调，大多数的困难都内部消化克服了。没有什么意外的话，工程可以在3月末竣工。后面相关单位验收还要麻烦管理部配合。我们会提前做好准备。另外，今天施工方也跟我提了一下，下个星期一就是第3笔进度款的最后付款期限，可能还是要麻烦咱们财务部配合按时打款。没问题，只要对方开的发票及时，我们随时配合。不过，林总，我们这边还是那个老问题，股东应付的厂房2期工程款迟迟没有完全到位。后来在林总你的调度下，我们通过其他途径解决了资金问题。但双远是合资公司，2期工程建设是股东会决议是全票通过的提议，施工进度到现在这个阶段，远程的投资款却迟迟没有到账，实在是过分了。远程那边怎么说？我们和远程的财法部门也多次沟通过了，他们回复的还算积极，但是行为上却迟迟没有动作。如果下个月资金再不到位的话，咱们法务部可能要联合盛远，正式向远程发函了。喂，亲爱的姐姐，告诉你个好消息，你亲爱的弟弟我放假喽！亲爱的姐姐，感受到你的喜悦了，但是请你注意人品，不要像还在上班的人炫耀。哎呀，你别卖惨嘛，要不我去苏州看你？别，我忙死了，马上还要忙年会，你别给我捣乱。今年不是在我家过大年夜吗？然后飞白山，没有几天就能见到了。我就随便说说，谁要真去苏州了？哦，对，说到长白山，我问你，大人们都答应去国外滑雪了，你干嘛要突然改成长白山呢？长白山怎么不好啊？你不要远香近臭。长白山是亚洲最大的天然滑雪场，周边东西又好吃，去国外饿死你。干嘛这么凶啊？嗯？你是不是心情不好？这你也能听出来？那当然了，不
会是剩下那个外孙副总又为难你了吧？没有，不是他，他还安慰我。啊？安慰你什么？我们公司不是在扩建2期厂区嘛？我今天跟工程部、财务部开会才知道，原来我爸一直拖欠着扩建款，再不付的话，公司都要发函了。还有这事儿？是啊，我知道以后整个人都不好了，好尴尬。那可能是前姑父那边周转不过来了吧？不过这种工资层面上的事儿，你干嘛要带入？在商言商，大不了拿股份抵落，没拖欠员工工资你就不用干啥。好吧，你说的有道理，林雨森也这么说。嗯，你跟这个林总盯着关系越来越好了啊？那肯定的啊，那时间久了，人家肯定会被我的善良可爱感化嘛。行了，挂了，说不下去了，姐。哎，我先挂，拜拜，带您夜见。嗯，拜拜。哎呦，哎呦，来，好，一会儿见。哎，还好我们机智，换了厂服，不然的话衣服都快脏死了。那咱们现在就过去吗？之前不是说要等到晚上10点钟以后才能布置明天的会场吗？好像酒店今晚有个活动，主办方临时取消了，所以通知我们下午就能过去布置。后勤部刚刚好多人过去了。那崔琦，你坐这个车，我西光、阿如就坐公交车过去。行，好嘞，没问题。一会儿见。一会儿见。拜拜。拜拜拜拜。对，这个台放这里。对，摆这里。来吧，先闲着。看一下这样行吗？哎呦！不好意思，让一下，谢谢。哎，倩倩，带过来这个美女没见过。是我前阵子在无锡认识的好朋友，叫念媛。今天正好过来玩，我就问问你能不能带过来一起吃个饭。当然可以啊，这顿饭本来就是请你的。上次带我投的项目赚了那么多。哎，小姐姐，一会儿吃完不要着急走啊，在苏州玩2天，我请客。那可能待不了呢。让一下，让一下啦！根本不让他在外面过夜的。待会儿大家人齐了，我给你们介绍一下，念媛可是来自无锡的神秘千金。哦呦，那可得认识一下的。罗克，小心你身后。你没事吧？不是，你怎么走路的？你有长眼睛啊？不是，哎，你衣服后面破了个洞。什么？那是海外寄了1个月才到手哎，今天第一次穿。对不起，但是我刚刚已经停住了，是你自己不小心倒了。哎，我们并没有怪你，但是你怎么这个态度啊？一开口就推卸责任，还反咬一口。就是啊，我没有这个意思，我就是说明一下情况。那你什么意思啊？何止还是老子的错啊？我还要给你赔偿这一地的破烂是吧？本来不想跟你一个女的计较，现在没什么好说的啊，照价赔偿。阿如，怎么了？西瓜，发生什么事？你怎么会在这儿？念媛，你认识他？西瓜，我刚刚把东西搬去会场，但是箱子太高挡住我视线了，我一直在喊让一下让一下，结果还是跟人撞上了。不过我确实是已经停住了，是他自己不小心撞上来的。我知道了，我知道了。念媛说的没错，你真的很会狡辩。我们本来也懒得和你计较了，你们也赔不起。但是你一直推卸责任，真的很恶心人。
大可不必这么快下定论。谁推卸责任，谁恶心人，还说不准呢。不妨问酒店调下监控吧。如果真的是我们责任，我们肯定道歉加赔偿；如果是你们的责任，也麻烦你们道歉赔偿。调监控要多久啊？你这是在浪费我们的时间。就是，我们的时间多宝贵。我们的时间也很宝贵，可能是你们在浪费我们的时间。你哪里冒出来的？哎，游客，算了，没必要为了这点小事去大动干戈的。还有你这个衣服破了，挺有风格的，就算了吧。啊？是吗？是啊，直接变成颓废朋克风。行。既然我们赵公子都放话了，那我就放你们一马。你给老子道个歉，态度好点，不要找借口，我就当这个事情没有发生，不要等着赔我几万块钱的衣服钱哦。几万？不行，我觉得还是调一下监控，明确一下责任吧。西光，算了，他那个衣服好几万呢。不要了。还是算了吧，我感觉，也许真的是他自己摔的。罗克，算了，别和他们浪费时间了。听他们一句道歉又不会长块肉，我们倒是饿死了。真晦气！哎，走吧走吧，咱们走吧。抱歉，刚才看见了，确实是我朋友的问题。这些东西如果有什么损失，你可以来找我，代他赔偿。不用了，如果真的有什么损失，我们自认晦气。他们中间还是有好人的，居然会承认错误。放放马后炮而已，哪里好了？明知道是他们自己责任，还假惺惺说放我们一马。还有他刚刚递名片那个样子，你不觉得很恶心？你说的对。不过西光，你刚才坚持要看监控，我还拦着你，你是不是生我气了？我是想着多一事不如少一事嘛，虽然受点气，但总归解决了就好嘛。而且主要是那个监控，万一没拍下来，就更说不清楚了。那个衣服好几万，哪怕一半我也赔不起。明白。谢谢你，要是没有你，我真不知道怎么办才好了。不过刚才那个女生是不是认识你啊？会不会对你有什么影响？没事，无关紧要的人，不用在意。拿了，小衣服。你刚刚去和他们说什么？不会是看上人家了吧？怎么会呢？问下他们哪个公司的？哎，对哦，问到了吗？我怎么没想到这个？回头找他们老板。他们不敢说，算了，没意思。他们肯定不敢说，别想那么多了，咱们应该好好庆祝一下罗克赚大钱。嘿嘿嘿嘿，我跟你说，这件事情还是要感谢我们芊芊。这次我家老头终于睁眼看我啦，早知道当初啊多投点。你想多投还没份。再说我自己也怕，慢慢来呗。聂远，你怎么会认识这些人？没事儿，谁不认识几个这样的人呢？走，吃饭去吧。走了，走了，走了。芊芊，聂远到底什么来头呀？你先跟我透露一些。是无锡聂成远的，他妈妈是聂成远的初恋白月光，可惜当初被家里拆散了。但是聂远吧，你懂的。
累到不想说话了？没有。今天发生了一些事情。事情就是这样。你处理得很好啊，为什么不开心？也没有不开心吧，我就是在思考。阿如后来还为了我坚持要调查监控这件事情道歉了，但是我想来想去，其实是我欠缺考虑了。你看啊，我是不怕赔钱的，所以我一定要争一个是非曲直。那如果真的是我的错，我就赔偿道歉，但是你不能冤枉我呀，我不能受冤枉气。可这也是因为我有底气去承担任何后果嘛。可对于阿如来讲，这件事情确实有很大的风险。那如果他想大事化小，小事化了，我确实不应该擅作主张，坚持调查监控。你最后并没有坚持，不是吗？那我很快就想明白了嘛。我现在就是在思索其中的道理。其实，如果你一开始不摆出追究到底的架势，对方恃强凌弱惯了，恐怕不会善罢甘休。你顶住压力，针锋相对，紧要关头用懂得设身处地、见好就收，这件事情才能迅速解决。你处理得这么漂亮，应该感觉到骄傲啊！你是不是太会找角度夸人了？被你说的，我好像很厉害。你仔细想想，是不是这样？好像是哎，我真的就是这么厉害。那我们达成一致，我们小聂总方方面面都有个当个好老板的潜质。哎，你不要夸我，你一夸我，我就觉得你要给我安排工作，这肯定是一种心理战术。你是不是辅修过心理学？倒是的确修过。啊？你果然不清白，那就是一种心理战术啊！我要是有心理战的本领，肯定不用来骗你公司。那用来骗我干嘛？你快吃啊，等一下都糊了。我有个问题。啊？那个赵公子是何方神圣？我哪知道，感觉很虚伪。这个人，名片我都没卡，懒得搭理他。做得好，这顿我请。来不也是你请吗？哦，对了，我今天布置了你跟张总明天要写春联的桌子。你看，看这个，我撤了一些摆设，然后把气球什么都拿走了，感觉更清雅一点。你看这样，我看看，的确不错。我还不知道你练过书法呢。我平时签字难道不帅？帅极。不过你今天晚上要不要突击一下，多背几副春联？光字写得好可不行，万一到时候词穷了怎么办？不用，背多费劲啊！我准备了小抄。
早饭。林总写得好啊！哎，这一看就是行书啊，这是有师承的。哎，大家多排林总的队啊，排林总的队。排谁的队伍都行，不过说好了，今天张总和我在这写一下午，晚上可不能再安排我们唱歌跳舞了啊！张总、林总，给我们抽个大奖啊！放心，至少抽一个人人有奖奖。人人有奖。张总，我们要大奖。我来写，继续。大家记得过来签到领号码牌啊，不然人人有奖奖都没有啊。这么多人，看来轮不到我们了。早知道就提前跟领导要一个。就是啊，明天放假直接回家肯定来不及。唉，不然贴在宿舍门口，该多避邪呀！你笑什么？难道你偷偷让林总给你写了？没有，我就是突然想到。如果让林总写一副春联贴在我们宿舍门口，应该写什么？写什么？立字为据，永不加班。这孩子上班上傻掉了。最激动人心的1等奖的抽取，有请张总上台抽奖。奖品是为大家精心挑选的护肤品套装，希望大家在新的一年里精心呵护自己，容光焕发。获得1等奖的幸运儿是078-125-90199-235-202，请中奖员工上台合照。还有不少人没中奖啊！难道大家只能拿一个人人有奖奖了 ？No！ 大家别沮丧，今年我们公司还为各位同事准备了具有趣味性的神秘大奖。有请林总上台抽奖。第1个神秘大奖：带薪休假7天。139。耶！谢谢林总。人人有奖。我们真的是可怜姐妹花，奖品是我们颁的，奖项是我们想的，结果呢，就中一个人人有奖，100块。好了，大过年的说点吉利的呗，不能说可怜。唉，100块，请我侄子侄女吃肯德基都不够啊。你攒明年就够。玉环，你看，西光更不吉利。居然诅咒我们明年再抽中100块！哎，我没有，你不要乱理解。没中奖的3位女士，要不要送你们回公司？不用了，李总，我和雨华要走路消消食，你送西光回去吧。西光要回去收拾行李。
那我先走了，快走吧。雨华呀，怎么？我如此积德，明年林总应该能抽我个大奖吧？还要回去收拾行李？不用啊，放假才几天，年初9就回来上班了嘛。英姐很不错。我们都不错，有问题的是你，抽奖抽不中我们，年会结束还要跑到我们面前贴脸开大。刚刚在台上抽奖时，我刻意不看你，就怕多看你一眼，回头抽中像是暗箱操作，谁知道？哎，小宁，你运气是不是有点差？我都这么有诚意了，你还中不了？你这么心虚又复杂的心理活动，可能中奖大神都难以理解吧？看来还是我的错。年后请大家大餐弥补。那要吃最贵的。这个挺贵的。那边好热闹的样子。我们也去走走，消消食。好呀。这个时间还有这么多人，可能是因为快过节了吧。这里和我们无锡的南长街很像。听说过，但是还没去过。你明年少给我安排点工作，我就带你去，从头吃到尾。你公然贿赂领导？是哦。我贿赂领导，少让我加班，你报到派出所看看抓谁。糟糕了，快说不过你了。因为我有理啊。哦。哦。那，你过年回上海？不，今年去北京。其实以前每年都是去瑞士过年。我妈妈在瑞士定居，不过今年她和叔叔回国开会，就不用跑那么远了。叔叔？我妈妈现在的丈夫，我爸爸早已过10多年。抱歉。没事，很多年了。上次你说要去长白山滑雪。嗯，我们和舅舅一家人在无锡过完大年夜，年初1一起飞长白山。你的滑雪技术怎么样？初级到一直刹车的水平，而且好多年都没有滑了。挺好的，听上去很谨慎。双板。你会滑雪吗？每次去瑞士，大部分时间都耗在雪山上，毕竟国外实在没什么好玩的。那你滑双板还是单把？以前是双板，这2年改单板了。双休？你吹牛的吧？这又不难，花点时间罢了。哦。
突然发现，今年的年度计划还没完成。那怎么办？不怎么办？其实我是个急性子的人，读书急着跳级，上班一天恨不得当2天用。还是第一次觉得，这样慢吞吞的，渐渐熟悉和了解一个人，真好。那我上去了。好，明年见。明年见。看白雪一片片落地，看这城市里灯火亮起，爱在眼底，多么希望